大哥，你这是开着车打呼噜了吗？我这是什么命啊！前脚刚遇到一个女司机追尾，后脚又遇到了一个打呼噜的男司机。这车速怎么越来越快了？哎呦我去，司机大哥睡着了。那么晚肚子了吗？哪个让我开车会抓壳的那样子？我看你都要睡着了，黑得很嘞。我看你都要睡着了，你也不开点音乐。没有你，我这个样子是开像睡着呀。难怪哪个样子，我看我开车像睡着了。是啊，我们前面打了一个车刚刚出车祸。主要是灯光强了，然后眼睛上整得好嘛。你是不是从早上跑到晚了都不休息哦？没吧？你呀？没吧？有。还说不快？我一般是从中午跑到晚上，早上不跑。像3、4点钟了，好多人开给停在睡觉抓壳的。原来我在他们睡觉时间打了个车啊！